怎么了？走了是吧？嗯，现在我们呢去街上买点菜，明天我们要请客吃饭。最近都是走亲戚嘛，就是今天是我们家，明天是他们家，其实挺热闹的我们家。然后我们要到车上街上去买点菜，然后还要买点水果。明天做蛋，今天做蛋糕，今天是我妈妈生日。明天就是你自己生日了。明天就是我生日。太搞笑了，隔一天。对呀、啊，你们自己是。很少见吗？是很罕见的，也有同天生日的嘞。像这个隔一天生日，同一天生日，可能一千对父女里面，可能不一定有一个。我觉得你们镇上的房子卖到3000多块钱一个的地方可以开了。可以、啊。就是真的就是，那谁镇上的房子卖的这？我们那边你1000块钱都卖不掉。真的，你500块钱看能不能卖掉？你一定要找一个停车位停的嘞，他这里如果你乱停啊，他罚钱的。这里转肯定能转吧？我知道现在绿灯是应该可以转，但是为什么他们那里也可以开过来呢？按道理他这里他能开过来，我就不能转了。他没有一个左转的指示灯，你知道吧？不晓得，我看不懂，我没考过驾照。对啊，他那个灯有可能不知道是左转和直行是统一的指示灯还是说分开的。哇，这里面好拥堵，有没有地方去停呢？啊，我其实挺想到你们这边稍微逛一逛看一看。可以啊，之前这边都没啥东西。对，这其实之前这里都没店面的了，现在都已经四通八达了。嗯，这是个市场了都。我这边有点像个小县城。嗯，我们这边人密集，你看没？像个小山头，地势很平坦。刚刚应该开到那里面去停车，你说开过了，你看，待会儿走，待会儿不知道走多远。你看这个架势，我估计，这个是商业街。这里面好不好停？这个是哦，这还是单行道啊。哦。好难哦，现在都回来了嘛，那个车子特别多。这里面能不能停？啊，那里是一个人家办事处吧，好像是。其实可以。哎，乖，让他走开的多远？这是到学校了。对，这个是小学，我们小学在这儿读的。子涵，这是我小学哦。嗯，看一下这边还有舞龙的，刚刚应该停到车站里面去了。对啊，但是我怕什么？车站没地方停。我每次都是停车站，都停到都有车位停，停这边就没车位停。每次我们停车站挺好的，你就进去不让我停了，是吧？其实我们去车站每次都找都有停车位。你看这边，我也是怕那边嘛，你等下倒好难倒出来哦。不难倒，那边还挺好倒的，比这里还好倒，这里角度还不好调。其实司机的直觉还是可以的，就知道哪里有停车位，好搞，搞得我还听你的。哎呀，你为什么听我的呢？专业人士听非专业人士，你说气不气人？啊，这里面能不能停？停。这里是已经到了蛮远的。对呀、啊，因为小时候是走到这里来还是蛮远的。那怎么转呢？这里可不可以停？你这里面可以停的，这里面它不属于主街道，就是不会有人那个。但是你看这边不都有车子停这里吗？能不能停？不好停的，我跟你说，等一下他。我估计那边管，这边不一定管，那怎么办呢？我们只能你刚才前面掉个头回来。对对对。哇，你到这里掉头，等一下人家都急眼。这里掉头，你看你挺公愤的。是啊，就是说。啊，这里可以停，看你走一走。哎，可以啊。走这么远、哎。没事没事，走一下就走一下。停这两，其实我们这里远到不远，因为我们好密集的。你还要走前面一点哦。啊。还走前面、啊，是停在这里。不是，但感觉刚刚他那个地方可能要走的车子。不是，你要快递吗？快递在哪儿啊？在这边啊。嗯嗯，
哪？你知道这里有快递啊？你快递都在这边，我来给你找了。你不是你知道快递在哪吗？小沈家斜对面就有个。懂了，是这，现在都在这边了。你怎么知道比我知道？我当然知道嘛。我带你去嘛。那边估计都没了，现在快递都在这边了，快递现在都在这边了，走这边也好，哎，反正要来一趟。好的，那个大红车那里好像是。这是已经拐那边就是长安大道了嘞。你知道，全部好像都搬到这个里面了，都过来了。你啥时候进的这里？我上次来拿过呀。你走在这边拿的？是啊，而且都好像嫂子的意思是都到这边来的，要么是你那边，要么是我这边。你搞错了，肯定搞错了，不是。应该是小沈家一直往那边走，往县城走。你走错了。你要我死条心到开到那里，我就到不了。掉头。今天我姑父说我对这边怎么这么生疏，十来年了没有在这边走动啊。今天不是你们先走吗？然后我上厕所去了，一转眼我下来就没看到你们人了，我不知道怎么走。然后他说走那个小路插进去就比较近嘛，然后我说我不知道在哪里走，我姑父就说我怎么对这边这么生疏。现在要去寄快递还要导航，你还不相信你走错了，一个政策就把你撞晕了呀。我们那边十年都没什么变化，就是房子建的不多，就是镇上哈，当然别人自己家里的房子变化就大，镇上变化不大，但是你们这边可以说每年都不一样，这个街上都在建房子。嗯，你看这里面都通进去了的，那里还有，那这天哪，这后面建了好多居民楼啊，那个大超市就在前面，没多远。从这里面还是继续往前面去？你还是走这儿吧，那里离超市那个地方是好挤的。你来这里，这里啊。啊，这个不是个街道，但是你这里好像不挺好停。你要不你走，还是走你的那个车站去吧，汽车站慢慢停，好不容易找到这个停车位，你看能停呢，完全。完全能停，我都没进，好不好？咱们是等着他前面那个车子走。那个车子要走了，停！我们现在去超市。哦，那个怎么办呢？先去完衣，去完超市再拿衣服还是？要不就先把东西寄了吧。可以啊。去吧，你就拿吧。现在快递都没有开门，只能到这个邮政来寄。这是上次买的两件衣服，我准备这个黑色的去换过颜色，然后这一个棕色的退掉，这个黑色的换个驼色的。刚刚寄完快递，我们现在要去买菜，明天我们要请两桌饭。超市虾已经卖完了，没有了。买点水果，今天晚上做一个蛋糕。转了一个老的市场还有超市都没有寄回家了，现在去那个后市。这里面怎么感觉不像有寄回家的样子啊？海鲜没有了，咱们寄回家走了三个地方都没有了。要个真哎，干一点的吗？这种吗？这个多少？这两个二十。咱你是暴露了啊，暴露你是外地的。咱刚刚买东西的时候说我爸爸是从楼底过来的。啊，好，我们今天已经把该要做的事情做完了，基围虾还是没买到，准备回家了。专门卖海鲜的那个地方也都没有了。对，其他东西都有，就是没基围虾。我看了一下，我进去了。是好有点堵车喽。啊，到家了，不知道乌热宝宝哭没哭。子睡醒了吗？有点加班啊，加班啊，是加的。有的。不了。啊。要弄个老师大来一转转转。哭了有半个小时，半个多钟了。不许有。咱。啊。你是不是来
刚刚在街上买的这个酱干，这个。嗯。